来，咱来复习以前讲过吼。咱拢知影，咱即几届拢咧讲玉石，我有用玉石一世人穿5领衫来代表，来第一领什么衫？因老爸做互伊的，足水的衫，多谢咱妈吼，老爸做互伊足水的彩色的衫，第一领是彩色的衫。因为伊定定做梦无遐兄哥总给伊，伊拢讲。遐哥咧家己拜，对无？所以迄两哥就气不顺啊，遐哥做毋对，就去讲话所以尾后兄哥想家安那，家己袂去做奴才迄领衫家己安那，害一只伊看食的甲目花，结果害死因老爸哭死来活去，也准即个囝安那，叫前世今世。第一领彩色的衫，第二领目着花的衫，第三领，我袂去创啥？做奴才，你敢知影？做奴才是足艰苦的代志，而且是做几工，你敢知？17岁红袂去，我去甲伊查迄个资料，到25岁，做奴才做几工？17岁到25岁，8档的奴才。做奴才8档25岁搁互主人因某家安那？甲伊设计陷害，爱袂着，甲害互死主人无甲刣怎啊关落监甲，对25岁关5档，伫监甲5档，对彩色的衫到灰色的衫到奴才的衫，关伫监甲5档久，对伊厝里对老爸敬拜上帝，一直到经过这个苦难，伊的心内永远有上帝。所以上帝用即个人，伊伫苦难的中间，就亲像特别做头拄仔甲咱讲，咱拢会伫苦难的中间，咱拢会问上帝。上帝毋是无爱咱问，咱会使问上帝，是哪互我拄着即个代志？我拄着即个苦难，要互我学啥物？要互我学习啥物？互我学习，搁较甲你掠条条，还是互我学习听你的意思？你看，约瑟的一世人受尽足侪苦难，亲兄哥家己卖。真强伫伊的主人，互主人的某甲伊陷害，即摆落去关家，去替人解说，人出去升官发财伊继续关伫遐，8档的奴才命，5档的监甲的命，但是伊悠然认真敬拜上帝，所以上帝安那无我咧，一旦起来的时就是安那，坐上上悬的位。咱已经讲到伊做宰相，对无？做宰相的是什么原因？是国王做梦，无人会当解决。全国遐济敖的人，无半个有法度。独独迄个酒政，咧甲国王亲手迄个上阵，迄当时即个少年甲伊解梦，所以王调伊出来时，王问讲：你会解梦？伊讲：毋是我会解梦。伊足清楚徛伫王的面前，第一先表明伊的信用，这嘛是咱爱学的。伫外人的面前，有时我去互请，迄做伙食饭，你要祈祷无？伊足激动，对无？规道干那你一个，对，伊就是伫遐表明你。所以伊伫遐甲王讲，毋是我会了，毋是我熬，是我所敬拜的上帝，赏赐我即个能力，会当甲你讲。所以当伊甲迄个梦解说了，王讲无得阁找一个人像你安尼，所以全国的大臣拢安那，拢通过。王讲就命令伊正做啥物？宰相。王的权柄以下，全国第2大的。所以伫遐安那，王嘛将迄个首都上大的祭司长的查囝赐予伊。所以一旦坐上宰相的王位，伊悠然敬拜上帝，咱若搁看落去故事，连伊的管家就讲你的上帝，恁的上帝，咧甲伊的兄弟讲话是讲恁的上帝，所以表现伊做到宰相，悠然的敬拜上帝，连因兜的管家都拢知影。好，咱今仔来看见，就是因遐兄弟是毋是来甲伊买粮食，有无？来到伊的面前就爱安那，就爱安那，跪爱拜外国人来要甲即个国家买粮草，大家拢不通食嘛。敢若因为上帝互伊的智慧，因埃及国就起足侪七仓，伊替王趁足侪钱，因为因
积住足侪粮食，外人来买的时拢爱用钱买。逐个人来拢一定爱先来找宰相，就伫遐拢家己推家。因遐兄哥嘛安那，嘛是照常安尼。一个礼拜伊就看着，这就是阮迄阵的兄哥，所以伊就安那，伊就家饲啊，有无？有家报仇无？无啦，甲吓惊尔，就惊到毋知人去啊吼！你遮拢失败，你拢干掉，然后拖伊关，规拢关一日就惊，对毋对？尾安那，嘛是会想着老爸遐无通食，放因转去，但是留一个，有无？找啥物人？留迄个二兄，西面，我就一直咧想讲，实在太留二兄吼，我就想讲，圣经也无写啥物原因吼，我咧讲互个囡仔听，还是咧讲互青少年听的时候，我感觉因的答案足趣味吼，因讲吼，大兄吼，因迄群兄弟咧卖玉石的时，大兄无在场嘛，转来较知影讲，哎呦，小弟去互卖去啊！因的感觉吼，迄少年感觉讲，二兄是哪无甲救？二兄是哪无甲救？所以甲二兄留落来关咧。这是题外话吼。当二兄留落来关咧，爱就将粮食卖伊，互因赶紧的摕转去家人家，因老爸家。来，今仔日个课程开始入来。当伊到厝，因是毋是足欢喜的？就将遐个粮食甲老爸讲，但是因的袋仔拍开的时，大家拢安那一包一包的钱拢伫咧，因安尼，比如讲因带10只驴仔，驴仔拢抬一袋粮食，逐个布袋拍开，拢总钱拢藏伫内底，所以因会惊，到底是安那？咱带钱去甲买，伊互咱遮济物，阁无甲咱收钱。阁毋是一袋尔，阁逐袋拢有，安尼这是足明的嘛吼。当然足惊的是，因老爸嘛会家问话，伊嘛讲，第二个还无转来，去互迄个宰相爷扣伫遐。讲帮人去甲买粮食，着爱带啥物去？带上细汉小弟。其实咱拢知影，玉石孝养这个小弟，玉石足想这个小弟，玉石迄当时互卖出来是，这个小弟可能3-5岁尔。因为这个小弟毋是差1-2岁尔，差有一辈啊。伊足少年伊的小弟，13冬无看到老爸，13冬无看到小弟，所以伊就交代讲，爸来买粮食，若无带恁的小弟来，就是恁咧甲我骗，恁讲的话是白贼，恁甲我讲恁干一个老爸生，所以我来斗这个第二个伫遮，恁转去，咱知影粮食扛转去，你搁几10布袋嘛是食会了。对无？几个月后，已经食得要了啊！因兄哥就一直甲老爸讲：爸，咱着爱搁来买粮食啦！你爱互我带小弟来啦！你若无带小弟去，人无要互咱买啦。尔安尼吼，佫可能佫袂当转来哦。袂使啦！我已经死一个去啊！即摆即个上细汉仔上疼的，若佫安那样吼，我着悲悲惨惨入坟墓啦！所以因老爸就毋互因去啦，毋互因去吼，就加拖几啊日。因后生就搁来甲讲：爸，你毋互阮去，等规家伙也无通食呢，安尼要安怎？无可能规家伙要死啊！爸，你若较紧互我带小弟来吼，我已经买转来啊，较紧的。因老爸就无法度啊，顾着规家伙啊，你知影因迄口罩。12个囝，下某下囡仔下5才，拢总共70个。所以伫遐因老爸就甲伊讲，好，安尼，互你带去，你着爱带2倍的钱。顶届咱甲阮囥伫袋啊，甲即届要买2倍，甲咱家人地上好的土产，咱埃及人足爱买咱遮的啥物，爱买咱遮的蜜。蜂蜜爱买咱遮的杏仁，爱买家人地有一寡出产特产，就像我逐届去台北，就爱办啥物会，我的老师美国转来，我就爱买啥物会，迄就是咱台湾的特产，就是爱办遐好物去，然后伊就赶紧的，老爸本来无爱互伊带细汉囝去，迄个大囝犹大安怎讲？讲老爸啊，我家己保证，我一定甲小弟带转来。若无吼，
我一世人负即个担即个罪的责任。啊，我有2个后生，我因2个后生吼，生得放在你遮，互你拄就对啦。吼，你甲看大兄用家己来保证，要甲小弟平安带回，然后一顿人安尼10个兄哥就带即个小弟，即马9个嘛吼，一个关伫迄个宰相府，啊带即个细汉小弟，啊就是听我去到埃及，啊因的路程真远，毋是透早去下晡就会当转来。上紧的就安尼2-3日的吼，啊，结果因就到埃及国，啊，即摆要外国人要用到埃及宰相府吼，宰相咧办公的所在吼，哦啊，足侪人嘛，足侪国嘛，啊，就爱排队，啊，就爱通过翻译，吼，因为埃及迄阵仔是大国，啊，所有无共国家的人，比如讲，若要来甲咱台湾买米，啊，日本人来、韩国人来、印度人来，是毋是拢爱经过翻译较听有？吼，啊，所以当遮个人一堆，啊，宰相爷坐足悬吼，约瑟伫遐看到因兄哥来啊，随时就甲迄个管家讲，甲因带转去阮兜，甲因带转去阮兜，基本都毋免互因来到头前甲我讲话啦吼，甲因带转去阮兜，啊，吩咐厝里，下昼我要甲因食饭，办桌，啊，好款待因，哦，啊，即马吼。遐兄弟啊吼，互管家带转去宰相府吼，一个心脏啊啦，哎呦喂啊！啊，即摆是个安怎？哦，我要惊死！啊，袂甲阮讲着话，啊，就赶叫来因兜，因为顶摆来因兜关一日过啊吼，所以拢知影吼。啊，即摆就活要惊死吼！啊，想袂到管家甲因开家伙吼，甲因按70个带到因兜了吼，就叫奴才甲因的牛仔牵去食草啊。啊，着搁叫奴才喷水出来，互因洗骹手仔面。好，因逐个总讲，啊，即摆是搁发生啥物代志啊？哦，都毋知影，足紧张的呢吼。啊，着赶紧的哦。好，迄个大兄着甲迄袋仔透开吼，甲2包钱摕出来讲，啊，管家啊，这吼，这顶摆吼的钱吼，啊，毋知影敢会搁放伫阮的牛草内底吼，啊，阮摕来行李啦。啊，这包是即摆要甲你买的啦。啊，你毋好误解哦，我。啊，管家师甲伊讲，啊，你毋免烦恼啦，啊，毋免紧张啦，啊，毋免惊啦，啊，恁的钱阮拢有收着啊，迄吼，迄大概是恁的上帝吼，啊，恁老爸的上帝吼，讲啊足清楚哦，迄恁的上帝吼，恁老爸的上帝吼，甲恁藏的啦，恁的钱阮拢有收着啊啦，啊，你毋免烦恼，啊，你点仔好困，啊，等下吼，宰相爷转来就要牵恁做伙食饭，哦，听一个搁较紧张吼，迄10个兄哥哦，点仔你看我，我看你。啊，到即摆是啥物状况安尼？我啊，拄啊伫遐咧等的中间，吼，这管家就去监狱内底甲迄个关伫监狱迄个第2个甲伊透出来吼。哦，我这二兄出来，我逐个都揽咧哭啊！哇，你安怎哦？啊，是哪开搁伫遮？啊，厝里无通食，啊，搁来买牛身哦，啊，就叫伊的闺蜜甲小弟带来吼。哦，即马伫遐逐个讲话，啊，无偌久就听着讲。宰相爷转来啊！哦，我逐个就安那，哦，乖安尼，徛喺边仔等候，啊等候安那，然后一个坐上迄椅仔顶尔吼，你敢知影？70个兄哥随跪伫伊的面前，然后将因老爸叫因带来遐杏仁啦、米啦，哦，因遐土产加人地土产吼。宰相爷，这个买米吼，是阮老爸叫我带来要互你的。哦，伊随问讲，啊，恁的老爸好无？有啊，阮的老爸真好。有平安无？有永永无？奇怪，这宰相爷敢拢问阮老爸哈？因这兄弟嘛，敢足奇怪吼，敢拢问阮老爸吼。啊，然后来宰相爷看到迄个小弟，啊，这个是毋是恁讲的迄个上细汉的小弟？是啊，所以阮无骗你呢，这就是阮老爸的上细汉囝，就是伊上疼的迄个某生的细汉囡仔。哇！迄约瑟吼看到家己小弟，足激动的哦，讲囡仔，上帝祝福你，怎啊活起来，走入去内底，大家拢看哎呦，我哪讲着话啦？约瑟看到所少年的小弟，挡袂牢，就要哭出来。所以从撞入去内底，门关起来，哭拢妈妈叫。
好了，较细面了出来。吼，无人知伊走入去创啥，逐个敢若想讲，哎，啊惨啊，又搁安怎？啊，伊好了出来了，伊就吩咐讲，来食饭，然后甲管家叫来身边。啊，我规伫遐讲的迄个就是第一个，啊，甲放出来迄个第二个，啊，迄个好手的第三，啊，迄个清爽爽的第四个，迄个第五，你照安尼甲我排队，然后因食饭就甲因照因的顺序啦。迄管家就照安尼叫因坐遮，你坐遮，你坐遮，来你坐遐，你坐遐。迄10个兄弟吼，惊一个你要死，你敢知？别人毋知影因遮个顺序，对无？啊，较会埃及人拢知影因即个是大个，即个是二个，即个是三个。啊，迄个上细汉吼，排上好个位。啊，即摆菜分落吼，逐个人拢1分。啊，即个上细汉个小弟便拉面5分，别人若一个鸡腿，伊就5分对啦。啊，咱嘛知影食袂了，就是足好看头吼。表示即个宰相爷足疼即个囡仔，足关心即个囡仔。好，即便拉面5分，逐项拢5分，人一个饭可以5秒。啊，你敢知影？即10个兄哥坐一边，啊，另外即边坐啥物人？因为宰相食饭无可能家己，要请人客吼。因个官府，因遐埃及官，遐会替翻译的，遐会甲伊做工课，吼，亲像讲市场食饭边仔有几个秘书啊，一人一个便当安尼吼，规个即边拢埃及人，啊，即边就是遐个兄哥，为什么？因为埃及人无爱甲外国人做伙坐，特别埃及人有一点仔看见迄种饲鱼饲羊的吼，可能饲久身躯伊咧无妖现来款吼，所以确实知影。遐个官员坐一边，啊，伊坐一边，啊，就伫遐。我食饭的时拢无讲迄其他的，拢讲啊足快乐，逐拢食啊足饱。你敢知影？遐兄哥因吼，迄毋知几个月无食即个好饭啊！你敢知影？对无？你今到一点仔暗暝啊，汤头啉就袂歹啊吼。哦，今仔互宰相爷款待拢是上等的料理，讲食啊足好个，搁足饱，哦，食啊足欢喜的。然后宰相爷嘛吩咐管家讲，哎，安尼。因暗因到伫厝里休困，啊门仔在吼，甲因要买啥物货，拢甲因缀互因甜，哦，啊，互因通门仔在通转去，哦，啊因就安那，哦，安尼一直甲叩头，一直甲多谢安尼，啊了加知影，哦，天打光尔吼，迄管家就来甲因讲，啊恁下拢传好啊，啊恁通转去啊，哦，啊因就安那，多谢多谢，啊就牵咧愈啊牵咧行，啊咱知影。迄行城，埃及的行城，因入来首都就对来行城买卖。啊，即马互因看行出行城，行出城门。咱拢知影吼，古早的城就是你出城门了，一直行。即个时，约瑟就吩咐伊的管家，带兵去甲对。安怎讲？因为已经叫管家做一项代志。就是将伊咧啉的迄个酒杯银的，吼，咱咧讲用金用银做的，古早的王啊、大官啊，伊迄个银的酒杯，伊全敢若伊一个人咧用，别人拢袂使讲啊。将迄个酒杯计甲藏伫迄个细汉小弟的迄个布袋内底，啊，然后交代迄个管家讲，你即摆去甲对着迄个一个敲。对大汉的一直甲敲，吼，甲因讲安那，吼，啊，甲带转来做偌载，叫管家带兵去，倒一个水哦，看电视啊，大弟哦，咱遮走诶，我上奇怪，是哪会走来，我去带兵来，哦，恁够可恶呢，阮宰相对恁遮尔好，搁互恁遮，搁互恁大，搁互恁一堆米通转去，你是啊偷摕伊的酒杯？你敢知影？迄个银的酒杯，迄是偌重要的，迄毋是干那啉酒咧用的呢。好，迄伊吼咧办大代志，拢爱用着迄个酒杯呢。恁吼足可哦，家偷摕去哦。无啦，阮无人敢做即个代志啦。哦，10个兄哥拢讲阮无做即个代志，阮较有可能做即个代志呢？我绝对袂做即个代志。有，就是恁走了杯仔就无去啊。杯仔无去，哪会当讲阮偷摕的咧？啊，无你互我敲，好，互你敲，啊，敲着的人吼，互你带转去做奴才，一世人拢做领导的奴才。我
因家己讲的呢。啊，敲着吼，伫啥物人遐敲着，啊，着迄个人一世人拢做你的奴才。哇，因着对大汉的拍开，一个敲，一个敲。哦，啊，一个无，逐个足欢喜；第二个无，对嘛，阮都无退嘛；第三个无，是嘛，我嘛无退嘛。敲啊，上尾啊，迄个小弟敲佢，伫遮。哇，迄个兄哥怎？惊一个吼，甚至拆衫，古早拆破衫就表示足悲伤，足悲伤。啊，我死啊，我包死。敲着小弟呢？因10个兄哥拢惊到要死，结果即个官家就讲啊，即个好，即个我掠转来，一世人做阮宰相的奴才。迄10个讲啊，唔得啦，我对你转来，我拢做奴才啦。规个10个都拖倒转，10个拢总乖乖啊转去约瑟坐伫遐咧等伊。10个人入来，又搁跪伫伊的面前，搁跪搁拜搁哭。宰相爷，阮无偷你的银杯啦，无偷你的银杯啦，是阮的罪，上帝甲阮掀起来啊！意思就是阮较早安那卖阮小弟的罪，上帝咧算账。因一直甲宰相爷回实的，阮绝对无甲你偷啦，但是阮有罪啦，上帝咧算账。哇！因踮啊甲磕头，踮啊咧哭，阮拢做你的奴才啦，求你放阮小弟转去啦。毋免，伊退，我老即个就好，袂使啦，阮老爸会哭死啦。我甲你讲啦，我要出来的时候，老爸都毋愿带啦，讲我所听的囝，即个已经无去啊，即个若阁无去吼，我着头毛白，喙手白，着悲悲惨惨去死啦。所以因兄弟伫遐，为着疼即个细汉小弟，甘愿10个兄弟留落来做奴才，求宰相爷互小弟转去，求你互阮安那。我换伊来做奴才，惊过安尼，伫遐约瑟看起，这迄当时足残忍，甲伊卖出去的兄哥，即摆用家己的性命要来保护即个细汉小弟，是毋是？约瑟感动，迄当时是要互我死，即摆要甲即个小弟。留伫遮做奴才，这兄哥竟然是伫遐求伊，甘愿家己做奴才，求宰相爷放伊转去。伊讲袂当互老爸年老的时，阁死一个囝，失落一个囝，所以当伊伫遐，谢兄哥一直甲宰相爷，甲伊拜托，甲伊求讨，我愿意一世人做奴才。来换即个小弟，虽然因拢毋敢讲，阮无体啊，到遮来拢讲迄拢无效啊。伊即个是约瑟已经足感动啊，伊看到伊遮兄哥的改变，吼，伊当时是交只小弟，即当时是即摆是为着即个小弟，甘愿家己一世人做奴才。伫遐约瑟已经知影遮兄哥有改变，所以伊就挡拢袂牢。强要哭出来的时，伊就随时安那。你知影，伊大声咧同伊讲话的时，拢是通过翻译，因为伊袂当互知影因的话，知影伊起笔来的话，吼，所以伊随时就教遐伫伊身边，咧同伊做代志的人，包括因兜的奴才啊、查某囡仔、卫兵，来讲所有埃及人拢出去。伊遐部下即个听到主人咧房门，就呼细步紧的走出去。一个走出去尔，约瑟已经控制伊家己控制袂牢，已经足激动啊！伊讲妈吼出来，一直吼，伊咧吼的时，迄兄哥惊到要死，袂是安怎？伊讲一句讲，我就是约瑟啦，我就是恁的小弟约瑟啦，因怎？有诶怎？你袂安那呢？即摆是啥物情景安尼？哇！伊讲我就是约
息的是，因总惊着，有种干气，有种皮皮准。啊，嘿，我看迄当时一直要甲卖迄个单好磕头啊，因伫遐惊到要死的时。我是玉石，你来真情看看，无人甲你当，所以玉石就对伊的顶头行落来，一个一个甲伊揽，伊是大兄优待，二兄西面，一个甲伊揽，互伊看清楚。老爸好无？老爸好无？一直咧问老爸好无？当一个一个甲伊揽，一个一个叫因的名。上尾啊，含小弟敢做伙，哇！11、2个扣做一副，哦。好歹声音哦，厝顶强要破去。10几个查甫人吼甲即大声，迄外口的路仔啊、查某囡仔，啊甲迄管家的吼，迄连后壁因某的住的所在，就像讲啊头前时啊吼甲遮大声，你敢知影？大家拢想奇怪，但是迄个管家因为对即个约束过几啊冬啊，伊就知影有代志啊。啊了，伊嘛偷听到啊，走去甲啥？甲因某讲，哎呦，迄宰相爷因的兄哥咧烧恁啦，因咧兄弟啊烧恁啦。哦，啊随时安那，因某啊是因兜的有人，就安那走去，随时派人去甲法老王讲，去甲埃及的国王讲，哦，宰相爷因迄个故乡甲人地兄弟啊，来伫遮烧恁，哦啊欢喜甲好吧。哦，你知影欢喜嘛会好，悲伤嘛会好吼，啊伫遐吼甲大细声，啊吼到安尼，逐个人拢知影，规间厝拢吼的声。啊就伫遐，即个消息就传到王宫，啊国王就搁安那派人来调宰相爷去，哦啊宰相爷就进前就先甲因遮兄弟啊讲，毋免烦恼，毋免惊，毋通为着恁甲我卖出来做奴才，来责备家己。哦，圣经写啊，作水讲，毋通因为恁甲我卖起来、卖出来埃及做奴才，来责备恁家己。因为上帝为着要保存咱逐个人的性命，亲身派我来到即个所在，用即种足奇怪的方法，国语讲用这个奇异的方法，互我安那，互我卖来做奴才，啊，佫互陷害，佫关到。啊，甲一旦做宰相，而且会当正做今仔日全国下面、全国内底上大个人，伊讲上帝用即种特别的方法来拯救咱逐个的性命，所以恁毋免为着你甲我卖来遮做奴才来惊，来责备家己，来烦恼，这样遐佫做烦恼的。啊，今仔伊遮若有钱有势有权哦，伊若一句话咱头就落地啊。所以正话好听，佫真正是足烦恼。约瑟就安慰因，啊，然后王知影因兜发生的代志，就叫约瑟去。那约瑟嘛甲伊讲是啦，因为敢若咱埃及有够粮食，厝边隔壁的国家拢总无通食，拢来咱遮买粮食，包括我的故乡甲人地，的老爸伫遐。啊，兄哥来买粮食，啊，王姐听着讲，啊，那你的老爸，你的兄弟，啊，叫伊搬来，啊，我一块地互你住，来，遮吼有够人食，有够人用，啊，遐放的，赶紧来，啊，约瑟就足欢喜，见王转来了，就吩咐兵马安那买车去载老爸，啊，然后佫带足济。因一路要食的物，啊，佮带牛草，啊，佮搁安那分一人一束水衫。迄伫古早吼，你知影迄古样的人无？你穿啥物外套？就像咱讲，普通是穿这倒啊啦，啊要上台就爱穿西装啦，就一人一束水衫互伊。啊，特别迄个细汉小弟的无输，逐个拢有钱，迄个细汉小弟就比别人较济，300两互伊上济，然后。佮家己准备一路要转去要食的物仔，像咱即摆讲啊馒头啦、饼啦、啥物货，佮家己准备落好势，啊叫因赶紧转去接老爸来，啊佮派车，后壁佮派车要互老爸坐，啊即摆送因到门口，佮家己讲啊，无连人冤家，无连人冤家，了讲要想拢还会记，这兄哥就足够逐个啦，
所以5年忙完家，较紧转去，因为好，我就一路就转去啊，好，我就大步细步，较紧的要转去，啊，车就伫后壁，爱急车，所以当因到因兜，远远的是因兜爸，因遐个某囝看着安尼，毋掠因这个人转来后壁，佫对一堆，佫有马车，哇，这是咧比啥物代志啊？较紧就去甲老的请出来。哦，啊老爸啊，迄阵啊幼小啊不，哪个幼小的老爸哪个已经130岁了。哦，老婆讲出来，哇，到底是哪？啊是发生什么代志安尼？哇，这大囝啊，赶紧的走来到面前，甲老爸讲：阿爸，玉成要我咧啦！啊，你咧讲啥物啊？玉成要我咧啦！这个啊计，这个啦，伊即摆吼。就是迄个宰相爷啦，就是阮去啊，迄个啦，就是迄个啦，啊，我的囝要我咧，哦，是咧啦，你看，后壁迄马车，迄爱吉的马车有够水，有够大台，你看吼，迄就是伊派人吼，要来载你去啊，哈，我的囝要我咧，哦，感谢上帝，安尼趁我还袂死，我要赶紧的来去甲看，哦，较紧的，趁我还袂死。要赶紧的来看我所听的囝，就伫遐吩咐厝内，紧来快，哇，就坐上马车，一路我倒转去，啊后壁才互因去管就好啊。哦啊，大汉囝就先互因做伙去，吼，啊规团啊你知影无？出埃及的时，约瑟因即个应该讲雅各生落来即个囝儿孙当中70个人对埃及地就伫遐大细，要搬去埃及大，吼，对出迦南地要搬往埃及地，啊因为真正是无通食，所以去到遐。啊，伫要到的时，老爸就甲即个大汉囝讲，你去甲约瑟讲，吼，咱等倒位上会，吼，根本未到的时，约瑟就已经安那。马车驶出来啊！因为伊一个心嘛安那，赶紧要看老爸啦吼！马车去哭，已经走来啊！哇，看到老爸的马车跳落来，是甲老爸浪起来，哇！你的爸仔好啊，起早就叫，哇！这个是这个老人，这个妈婆讲安那，感谢上帝，我看到我的囝，我死嘛甘愿啦，我死嘛甘愿，我看到我的囝。这个是约瑟就安那，哦，甲老爸让了，感谢上帝，我今仔日会当成做埃及国的宰相。啊，然后哦就带因去到因的所在，然后国王嘛听到，哦，埃及的法老王嘛听到啊，啊就讲安那，哦，既然我的宰相也是大人来，所以这嘛就爱安那，爱甲见一个面嘞吼，我带你的是大人甲你的兄弟来。哇！约瑟就同伊个10个兄过来滴滴滴的，看倒一个较会能上得了台面的吼，啊就甲因教讲，咱的王若问吼，你着爱安怎讲哦，吼，讲咱的祖先拢是咧饲牛的吼，啊所以阮吼，就爱住迄个有草仔的所在，拢无要住饲来就对啦吼，阮住庄头有草仔的所在，所以就甲因教讲安怎讲吼。啊，当然约瑟家己足清楚啊，全埃及国拢伊咧管来，知影倒一个所在是好所在，有清泉的草坡，有溪水，吼，就安尼一直，所以当约瑟带老爸去见王的时，王就讲，啊你安尼遮侪岁啊吼，啊你几岁哈？我130岁。哦，你足好岁数的，啊你足牛的，生到这囝，这敢足二才安尼吼，你甲学落安尼，约瑟。约瑟家己治理全国吼，即个王食饱经营足好做的啊，王拢约瑟咧发落，所以国王就真疼约瑟，啊就伫遐赏赐伊，讲啊你毋知做啥物行业吼，啊你要当我遮做生意啊，要当我遮创啥拢会使，讲啊阮拢是饲牛饲羊的啦，所以阮需要的就是有草仔坡、溪水的所在，啊那安尼哦，迄块地吼，国语讲歌桑吼，迄个地个名。啊，迄块地互恁住，互恁用，我就伫遐，约瑟的老爸雅各就甲这埃及王甲伊祝福，吼，祝福，啊，甲伊多谢，因为王赏赐因一块地，吼，啊，规家伙啊，一家族70个人，啊，拢去遐住，啊，当然有宰相爷，大家拢嘛对因足好个，
也就伫遐，因要离开迦南地，要进入埃及的进前，我有讲过，迄个路毋是一日就行会了，爱到半暝、过暝才搁行。伫迄个阴暗，哪个？因为是上帝甲伊讲，我是你的上帝，是恁老爸的上帝，是恁阿公的上帝。我甲你讲，今仔日离开迦南地，进入去埃及，你免惊，我要甲你同在，我要互你平安去。等有一日，你的子孙要成做大族，然后有一日我要带你的子孙出埃及，要倒转来这个迦南地，所以你安心去。哦，这个老的那个听到上帝甲伊安尼讲了，伊就安心。我本来古早人，我伫我的故乡，我像讲你若叫我伫台湾住较好好啊，7老8老啊，再叫我去美国住，我则无爱，对不对？来佚佗好，来住啊伫遐死我无爱。哦，都亲像安尼，上帝甲伊讲，你放心，做去，你伫遐住到你年老。约瑟会甲你送终，就是住到你老你死，约瑟会搁甲你送你转来家咧食。啊，以后你的子孙会成做足大的一个族，了我嘛会带因倒转来家己咧。所以我家己安心去。啊，然后伊见王了，真正规家伙拢住伫一个真好的所在。一冬过一冬，过到约瑟看到伊的老爸，过身了。哎嘛，家用甲足好势，但是遮个兄哥，一个看到老爸死，惊到要死，惊安怎？惊讲约瑟是带念着老爸的面，今仔老爸死啊，伊若要搁甲咱算账，啊，咱就害啊。所以你甲看，迄当时害即个小弟到即阵几啊十冬啊，还搁咧惊。迄个良心的疾病，你甲人讲啊啦，咱若真正做毋对，迄个良心会甲咱疾病。迄良心是上帝放伫咱中间真好的物啊，所以良心若疾病人的时阵，就爱会晓认罪。就伫遐个兄哥看老爸的丧事拢做了了，叫人叫迄较亲的亲戚朋友去甲约瑟讲。约瑟啊，恁兄哥叫我来甲你讲一句话，讲恁老爸要死以前有交代，讲恁的兄哥得罪你，求你赦免因的罪过，茫甲伊算小。哦，恁的兄哥得罪你，讲恁老爸交代，其实是安那，是遐兄弟啊惊，即摆无老爸通靠啊。较早是看着老爸的面子，可能约瑟袂甲咱算账。即摆老爸死了啊，伊若要算账，咱是要安怎？所以就拜托人来甲约瑟讲安尼。约瑟听着即句话，就喊出来，伊就喊出来，伊就甲伊的兄弟仔叫来。伊啊兄弟仔互伊叫来是惊到要死，随时搁跪伫伊的面前，跪伫伊的面前，甘愿要做奴仆的刑，要做奴才的刑。伫遐约瑟甲伊讲一句话：我竟会当代替上帝嘛？恁毋免惊，恁毋免疾病，毋免家己惊，家己烦恼，因为恁掠准恁甲我卖。其实这是上帝用的方法，上帝用我来到即个所在，大生来，毋才有发生遮个代志。伫饥荒的时，逐个拢有通食，嘛保全足侪人的性命，所以。毋免惊，哦，遮我用读的，因为搁较清楚，哦，第50章的19节，好，来，伊的兄哥来拍伫伊的面前，甲伊讲，我毋要成做你的奴仆，你的奴才，吼，约瑟甲伊讲，免惊，我竟会当代替上帝。以前恁的意思是要害我，但是上帝的意思是好，为着保全侪人的性命。来成就今仔日的光景，恁毋免惊。即马我要甲恁，我必养活你们，吼！恁遮个，恁甲恁的囝儿、恁的某囝，我拢会甲恁饲到饱。
约瑟用真亲爱的话来安慰因兄哥，甲因讲，因为兄哥即个就靠较来落来，就伫遐因是做伙伫埃及地过出世工，一直到即个70个人，到摩西要传出埃及的时，几几人？几百万人，70个人伫埃及住400人，即个家族，上帝讲我要互你成做一个大族，变做将近100万15人，我查人挂囡仔，要到200人，摩西传出来就是将近200人。所以，而且约瑟表明一句话：上帝的手在做代志。虽然有个人要互上帝用，着要经过苦难，但是永远无离开上帝。上帝嘛会当甲歹的变做好的。你看，兄哥家己卖本来是歹的，但是上帝做代志。所以，当有啥物代志临到咱的时，咱着要抓紧上帝。约瑟的一生就是甲上帝抓条条。你看，连伊的管家、伊的奴才、伊查某囡仔都知影，再向也的上帝无共。迄当时伫埃及是多神教，埃及人拜足个神，所以因袂去敬虔，因为再上也拜啥物神。咱会记，咱拜上帝的人，永远着爱足清楚，互因知影，都是上帝的囝仔。咱的讲话，咱的行为，拢爱表示咱是信耶稣的人。大家会记得。特别感谢你的听，互阮通过听故事，毋命得到快乐。阮要认捌你，你是掌管生命的主宰，你是创造世间万物的主宰，你是会当甲歹代志变做好代志的上帝。主啊，阮相信你遮尔听阮，无论阮经过顺境逆境，阮知影有你美好的意思，阮就顺服伫你的面前。虽然有台风，但是阮恳求你怜悯台湾这个土地，减少灾害。求你啊，将疼心甲公义、公平、公正放伫阮的官员的顶面，互因会晓掠百姓的艰苦最重要。主，阮特别求你保守你若开喙求叫你的兄弟姊妹，无论是伫家庭、伫婚姻、伫身躯的病痛，主你拢甲因同在。多谢你，互阮有机会伫你的面前来祈祷。感谢你的听，奉耶稣基督的名祈祷。阿门。来，今日到这，多谢。